可以按一次给我听，你们到底是怎么？哎，对，你们赶快去弹一下吧。按哪里？在哪里？钢琴啊，你要唱不是，我们再来一遍，先接好了。可以啦，都可以啦。可以啦。耳机我才看，戴耳机。你们在这里戴什么耳机呀？不要给别人听到。戴耳机，光耳机。起来起来，歌曲了，开始。我是你今天不能考我，我上一次没来。七了。我知道。手抖冰。我现在要告诉你，右手按什么，然后西洋低。对不对？哎。怎么会这个？然后 re 是。法拉嘞。咪咪，哦，这个就是。D and B。而且是法拉利，是法拉利要怎么这样子呢？这样子，对，很好。可是你的 B 不见了 ，C 啊 ，B 在这里、啊。B 哦哦，那这里没有 C 了，那就应该这样过来。那就 B 这样子啦。法拉利。这样子啦。右手法拉利。哦，错了错了，法拉利。嗯哼。哇。E by seven。哇，那这个 seven 这样，那这个。有人啊，有人就会啊。圈圈起来就是你练过的那个，开始在录影的，哎，请坐。哎呦，圈圈起来的就是有，你们应该有练习过的那个中指式。来，这首歌就是那个基督的奥基。刚刚他根本一直在。说这个不知道是谁，因为在录影，所以我再讲一次，免得其他同学不知道我们到底在干嘛。红色的那个是，红色的是什么？抒情。红色的一二三是什么？主旋律不是吗？可是又有黑色的，又怎么回事？黑色是和弦。黑色的一二三是怎么回事？这就是这堂课很难在键盘上教的原因，因为手调的唱法哦，红色的那个谱其实都是用哆大调来做的，来写的。哦，你是说？所以对唱歌的人来讲啊，哆哆哆哆啦，可是其实这个 key 是 G，key 是 G， 对。所以黑色的就是用E调的方式。那上次有考同学很厉害，都讲得出来说。真的用 G 在弹，嗦嗦嗦嗦咪，给神父的，给神父的前面的 key， 然后教友一起唱，嗦嗦咪发嗦发咪发咪嘞嘞，那个发要深，所以我们有写上去，嗦啦西啦嗦咪嗦啦啦，嗦啦西啦嗦嗦咪，嗦嗦啦啦嗦嗦。为什么会这样子呢？我们看一下。我们期待你光荣的来临。对啊。你也可以记谱成哆来一拍，然后哆这两个都是半拍。对。可是我这样子记，同学看会比较快，因为他们又要一个八分音符变成一个四分，然后再变八分。老师，我现在比较知道这个了，这样子。很好，很好。很好，这个中指式。对，这个只知道这个，
回家没有练吗？有啊，就练这个、啊。我是说中指式的那一个礼拜，有啦，天天都要练，不是吗？有啊 ，C 还有 D 还有 G 还有 F， 嗯，这几个。那个。然后我把和弦写上去 ，G、C， 啊，突然用蓝色写的那个就是特殊的啊，没有，这当那时候没有水。不好意思，没有水，最后换颜色。哎，西洋D有教过了吧？西洋D中间我其实还有一个贝斯跑下来了，但是只有写贝斯，我只有写西和弦，你们不知道，因为右手还是西洋D有没有？所以西洋D西洋C。B my seven， 那你就知道说右手没有变，可是左手跑下去，从 re do si bass， 啊 ，E my seven， 这里就特殊的，在这首歌几拍？三拍。三拍的哦，我们上次对好久了。对啊，这个在第三拍出现一个 A successful。所以我有讲 successful， 以前讲过就是第四音取代第三音，欸、所以本来 A La Do Mi So， 不 La Do Mi La， L A 嘛，第四音 La Si Do Re， Re 就取代它的第三音 La Si Do， Do 就不弹，所以 A successful 就是 La Re Mi La， Re Mi La， 对，这怎么弹得那么远？右手弹。从来没按过这个吗？没有啊，拉瑞米拉这么难看。好，这场键。而且这个在钢琴的键没办法按，这个电琴。有啦，上次他有讲他的手比较小。嗯。哎、欸，加油。你看这里可以，可是在家里就按不到。哎、欸，那你就弹拉雷米这样就好。对对。拉雷米到拉哆咪也是 A 小调4到 A， 然后这边其实是 A 小调4到 A 比较好听。但是这个和弦因为多了一个收，拉哆咪收收还原是 A7， 所以我7把它挂号起来。之前有讲过，就是那个 successful 要解决要回到它的一级，所以 A successful 要解决它就是回到 A。同样的，我们再讲那个这个 D7 successful 就是我们上次。那个过门的那一节课 ，D7 successful 其实就是西亚 D， 有没有？那要解决 D7 successful 就是回到它的一级，就是 D。所以西亚 D 为什么要回到 D？ 它的乐理在这边。哎，你只要挂式要解决它，就是要回到一级，这样才会好听。哎，所以西亚 D 变成 D， 变再回到 G， 这就是一个完整的我们的中指式。一直出现，然后在这里有出现，哎，继续走，这边一个刚刚讲的中指是西亚 D D G， 然后那边 D 和弦你按也可以啦，只是我根音在升 F 会刚好很顺 ，so fa mi， 升 fa 其实就是 D 和弦的一种，那个地方其实是 D 和弦。过来 ，A my seven， 又出现了西洋 D D G， 结束。好，上次给他们考试 ，B my seven 是怎么猜？答案就在上面嘛 ，D M V。B my seven 怎么猜 ？G M V。这边有一个 E my seven， 不用写 ，A my seven 西洋 A。好，那弹起来是怎么样子呢？你们就到我旁边来看。其实也可以看你的放大镜。哦，那来。因为今天没有拿到那个接到那个荧幕到投影的线，不然哦，那样要有清楚啊。Thank you.
变 B minor seven， D R V 有没有？这边就是 E minor seven， 然后变成 A sharp four。你可以，你本来应该是弹它 A B 拉嘛，那可是主旋律跑到收了。三行的低刮好起来，其实我没有弹，因为我觉得那边还是继续吸氧低会比较好听，从头弹哦。哥，你看你还是看不懂，不是吗？你们回家什么时候看我的键盘看得懂？看不懂。我每次一直在怀疑看键盘有什么用啊？我发现啊，因为你刚刚那个主旋律也有弹，所以呢，其实手会断掉。现在弹一个，当然要踩那个延音踏板。哦，难怪，而且不要放。对啊，我说奇怪，那你要踩延音踏板的吗？我现在弹没只有和弦的哦。没有弹主旋律吗？看不懂，还要看对。帮忙唱一下嘛。从哪里？期待你光荣的啦，好像不止两拍，光荣很多一拍，要吗？要延长吗？你这边要抓教友了，这边都自由拍了，其实这首歌很多自由拍，你若照安尼谱，有安尼弹。可能你弹了，人还袂唱了。今仔日的事情那也怪怪的。好。可是为什么？为什么？哪里？哪里？为什么？老师，你说那个键盘，我都是给它按一个，我就把它停，我就看一下。这么厉害哦！我再按一下。那什么时候可以连起来？这样就可以看。看清楚你是弹什么。你要练一下那个啦。每次都说他都不会，其实我就是每次我就无法练，对，我就无法练到。
练练是可以的。好，回家练习。圣三颂。圣三颂，因为这个完了以后，基督的奥基晚的神父练了一大串，然后练到什么时候准备圣三颂？哎，三位教友，三位德友，无啦，我先问你啦，什么时候圣三颂啦？哦，你是说那个最后那个？神父到底是念完什么经文就准备？感恩经结束之前的那个。感恩经，好，那是念到哪里？就最后啊。最后是什么？全能的天主圣父，不对，那个是圣三颂的。这不是圣三颂吗？是，这是圣三颂，是圣三颂的前面。你要知道什么时候神父念了一大串。那就是那个前面。想不起来，对不对？前面。同学帮忙想一下嘛，还是神父在那边念，你们都没有在听，都反正随便他了。最后嘛，最后的那个念完，就是说。那最后的时候念什么？你是要唱阿门，是不是这里？对，准备。对，准备唱阿门的。可是他的前面呢？因为你要知道什么时候给神父发雷，这个 key 是 F 哦。要给他。圣三颂是 key， 我们都是用 F 哦，你用 G 也可以啦。神父念什么经文，就准备给他发雷，他念到哪里？哎呀，这样想不起来。绝对想不起来。好，我直接告诉你啦，一定会有一段说那个圣母玛利亚的。然后我发现哈，最近印的，不管婚配弥撒、殡葬哈，或者是教堂的，都会少了那个大圣若瑟。对，他们会加。他们会加。自己会加，对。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就是祈祷。他的敬佩，他们一定会讲说他的敬佩。对，圣。圣大若瑟，哎，圣。圣若瑟。对，圣若瑟，然后以及你历代所喜爱的那个圣人圣女。过奖的就赞美你，显扬你，这时候就是准备发了，这样知道了吗？所以那耳朵只要听到那个圣母玛利亚，你耳朵就要准备了，准备了，啊，我发现神父还会讲你的那个圣母的敬佩，大圣罗圣，以及你历代一起然后称颂你赞美你，你用洗手呢，发了。你不是 F 调吗？ F 啊。我已经用。啊，你已经那个。F 在写了，我不是用 C 调、手调在写。哦。好。这个是阿门，阿门。等一下歌词啊。就这么简单，发瑞发发，下的耳血降 B， 降 B 氧气 F， 所以上个礼拜教他们降 B， 旋律是发，所以就是洗雷发嘛，右手是洗雷发，降 B 氧气 Ray 就变成法洗雷，右手是降 B 啊，法洗雷。不要跑掉，就在附近移动就好。来，我把这样，然后这个，哪里有屏幕吗？屏幕啊，哎呀，要跨了，跨了。来，过来看一下。
这样子玩。好，要甲抄掉，敢有抄掉？有。有。今天教一个男的。哈，这还要再教哦？哎，这堂这堂课是抒情课呢。我们只教一个基督的奥地利的力量，力量翻过来了。啊，还那么多要讲。哎，都是愿意教我们的，他说还有那么多要讲。对啊，我要努力把弥撒用的歌。次男的，我想一想，是那个，哎，请问阿雷路亚，你们都是用哪个版本？阿雷路亚，哦，江正的啦，江正的都会变嘛，有三首。那就不用，那不用讲。啊。我们现在都是唱那个朱建仁或江正，都按照他的阿雷路亚唱。那传统呢？传统阿雷路亚，阿雷路亚。我发现很多人不会唱的。你唱得很好啊，可是我上个礼拜哪一场我用冰杖还是分配，没用唱啊哦。教友呢，教友自己也不会唱。这个就很多人唱。好，这个念完经文又是唱什么？念完经文。嗯，阿肋路亚，然后念经文，经文念完。阿肋路亚，阿肋路亚。是吗？这一首啊，不是我唱的，不是我刚刚唱的。那请问他的前面 是什么？哈利路哈利路哈利路亚。哦，是这一个。赞美天主。哈利路亚都一模一样，前后都一模一样。我哪一个？啊，姜文也这样。哈利路亚。他的手很长。真的吗？哎、欸，好、啊，我们只是取一个。我们只是唱前面一段。原来是这样。没有人唱全部的，因为他那首还。看看吧，还蛮好听的，姜文也都挺好听。真的吗？我喜欢传统的。李正邦的也。你们年轻人可能不太喜欢。怎么了？什么东西掉了？手机。哎呦，感谢天主。他放一下觉得不是。你没听过我的羔羊帐、啊？没有。嗯，我弹羔羊帐，很多人会哭。有人讲过了。对呀、啊。只要哭两次，后来就会发。啊，后来就发哭。听习惯了，有嘞，他们那一场还我还是看得到有的人在哭，因为不常听。老师，我没听过，来谈一谈，让我哭一下。我的小白不在，而且你没有那个气氛。对，小白。你现在没有那个气氛，那个气氛刚好接在天主经后面。哦。他已经天主经很感动了。除免世罪的天主。然后等到除免世罪刚好唱完要跪下，哎。你就让他哭。啊、没有那个曲子的意境，这姜文演了。还是李正邦，这应该李正邦。哎、欸，他写的很好，他其实写的不错。来，我们红色一样用那个手调的技法。嗯，又要写新的。考试考试。高阳站直接写了。高阳站，哎、欸，有人去看一下白板，甲有一个写进来。哈？哎、欸、呦，没有水，看一下白板。他老师那个。看整块白板，我写的字有没有进来？不然的回家就。没有啊。不是那个啦，那里啦，那里啦。哎、欸，你不是会录到那里？现在今天录两台。好好好。我回家要编辑。哦。哦，有哎、欸。都有进来哦。对。哦，要怎么学呢？好强啊！你要负责设备局。来 ，P 是等于什么？你不是都说要 F 吗？好，很好。哦，是哦。没有说都说 F， 很多都是 F。对啊。发嗦啦啦，哎，我直接有意的，直接有原调来写。我写手调在考验我。哆来咪咪咪咪。哎，你要写这个？就高扬在。高扬在吗？你不是要弹你？是我的啊，是啊。
这我就是他这个啦、啊。这个比较多人估。哇，这怎么写啊？这怎么写的比较看得懂？可以呀、啊。就回去看《青春战主龙》，就有了。先把它抓出来，一半在这里，一半在这里，以后你们自己在写谱就这样。啦嗦啦啦啦啦哆啦哆啦。我记得我有写过给你们，它的和弦有没有？那个有点早以前。对，你看多久以前就教过？在这里的11月10日。哇，都有做笔记。嗯。啊，我写成是那个发的。啊，你是啊，对呀，你第一次写原来的调子，现在又变了。哆来咪咪咪咪。好，黑色的不重要。嗦咪嗦咪，那就不用考了。我本来是要写手调的，考你们一调。嗦啦哆咪来哆，哆啦哆哆。手调是这样子记，可是你原谱在弹应该是发嗦啦啦啦啦哆啦哆啦嗦发，哆来发啦嗦发发来发发。阿姐啊，你写的字较水，你帮我写和弦。你说谁？你呀、啊。我上次都写错了。对啊，你上次写对了、啊，上次没有写错、啊。在那个休息那边，两个和弦 ，F、C、D。
第四个小节第四拍就是那个休息，延音啊，发的两拍，第二拍 F C， 两个和弦 ，F 跟 C。哦，还要选 F， 哎呦。况且哎，音不高，照起。好，还好没有跑掉。那后面这里还那么复杂，怎么？好，台词可以听哦。这个和弦哦，我给它打刮哦，你们可以用，也可以不要用。可是我会用，而且我用得很奇怪。我还会根音在这里，让它根音一直没有跑掉。你根音也可以去 C， 也可以在 F， 刮回去不要。阿北，还有高阳站有三段不是吗？对啊，这样反复才两段、啊，还有最后往下走，往下走。对对。你这边不用写啦，只要写最后那个、啊。确定吗？对啊，这样你就知道啦。好厉害哦！一样嘛，我和弦不一样。感情哪有让你干单的啊？啊，哦，和弦还不一样。那个抒情耳朵人间应该有听出来，我会让人家哭，就是在第三段的时候。你等一下听你就知道了。好啦，先写手调的。哆来咪咪咪咪嗦咪嗦咪来哆嗦咪来哆来来咪来哆嗦。拉多，来告诉我 F， 开头。F 啊。来嘞。F 啊。旋律线，告诉我一二三。发嗦，发嗦拉拉。拉哆拉哆拉嗦发。对哦，拉拉哆啊，就上面的嘛。好简单。过来。很好。等一下有人跟不上，对不对？啊，跟不上用抄的。你请问你怎么唱啊？请问你是怎么唱的？主面是最低天主羔羊。没有没有，你唱字，我听你在唱的。主面是最低天主羔羊，求你一次给。哦，你们是唱吃给我们，我们可是怎么很多家长会唱求你吃给我们？你有没有听过这样唱的？没有。你听不到别人。好，你要雷咪，我就给你雷咪，雷咪还比较简单。好 ，F， 哆啦嗦发嗦啦嗦发，你练。这个我来写，发嗦，我用的是流行歌很常用的，在副，比较常出现在主歌，你知道主歌副歌的差别哦。流行歌有常常都是 A 段 B 段两段，那副歌都在 B 段，那既然有副就有主嘛，
欸、A 段很多人讲主歌，主歌很常用这种我接下来写的进行。发嗦啦。发嗦啦。啦啦啦。这就是我刚刚叫你本来写的。哆啦哆。啦嗦啦。应该是写 C 的。括号 ，F7 的名要大力的大 ，F。哆啦嗦发，弹和弦，然后唱旋律啊。哆嗦啦啦啦啦啦啦啦哆啦嗦发，哆发啦嗦发，发哆发发。哆嗦啦啦啦啦啦哆。为什么你的拍子跟我不一样？好，先
我们先看和弦的，还没有猜。A M I 7是什么东西？C I A D M I 7 D D M I 7 F 和 D 我没听到你跟我说 G M I 7 G M I 7 降 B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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七麦七的不好懂。一降一七麦七你们比较少念到。降一哦。降一氧 C， 那你为什么写？不是一哦，你那用哆来咪来升降的啊，小三度。A 麦七反射。A 麦七就是。很好 ，C 麦7 F， 很好 ，C 哦，还有 G 麦7的，降 B， 很好，降 G， 啊，接下来又到厉害，我的真传都学走了，哇，那快来 ，A 麦7这边是 C 啊 ，A 哦，右手是 C 哦，所以哆是什么？哆就是咪嗦哆，很好。来教小朋友。这边的 D 麦7是 F 往 D， 所以右手发，不对，你要变 D。哦，哆哆发，拉哆发。哎，拉哆发。哦，这个就困难了。算了，那个瑞你不要理他，你用理哆。F。F 就哆啦。很好。拉哆，拉哆。拉哆。哎。降 B。发，西西瑞发西瑞，西怎样？降西。那边一个 F 和 A， 其实还是 F 啊。发，很好。G my seven， 那你造出几个发来？哦，降 B 啊 ，G 果然有降 B。有啊，有发。发，西瑞发。这边是降 B 哦，很好。C 要降哦，来降 B 啊 ，C 那个瑞，很好 ，F， 二 good， 那你那个嘎，你等一下下一个，来这边你要怎么弹这个 F C， 这个 F 你就不要乱跑了嘛，它一定是。拉哆发嘛，那接下来那个西，哆咪嗦，你们有哆咪嗦？手哆咪，我会用手哆咪比较好听。你用哆咪嗦嘛是嘛是那个啦，比较顺比较好弹。哎，但是手哆咪比较近，手哆咪比较近，会比较顺。好，前两次教完了。高阳站有三次，前两次一模一样。第三次的比较难。F 来啊，慢点头。哆发。Good。C 和 E 就奇怪，那听到。对呀、啊。那根音是，哎不对哦，根音是 D 呀、啊。你不要管根音，我们管右手而已。哆咪嗦。很好，啊可是是拉呢。加一个啦。好，你可以弹哆咪拉就好。哦。所以严格讲，这边的和弦已经变成 A m 了，和 A m on E 很怪，所以我还是写出它原来的进行。这是一个主歌常在用的进行的，所以你要注意，它其实是 C 和弦，可是你在弹是哆咪拉。F on D， D my seven。Good。C my seven。
可以表示降 E R C， 可是旋律却在拉，怎么办？先看这个收比较简单，降 E 怎么凑这个收？不要怕，许咪收，你已经讲答案了。降一什么是？哦降一降一，你说西，说西咪，西咪嗦。是降。两个都要降。西跟咪都要降。答案就出来啦、啊，前面一样。西咪啦。哈什么？你若要弹西咪嗦啦，我嘛无袂反对。就两个要一起弹哦。洗咪啦，然后洗咪嗦，就是啊那样。要弹那么细吗？对啊，这样子哦。到底是老师我就是不是我呀。我两个真的弹出来了。嗯。我你刚刚听我弹有没有很好听？有没有这么点很奇怪？可是我真的有弹出来。看你要不要好听。你演一趟嘛，你要踩下去拉嗦发阿尼玛写噻，然后你记得这边要拿起来，只要是在劝局的时候踏板就要拿起来，哎，啊，踏板是要在前半拍还是前四分之一拍还是前一拍拿起来，那个看经验，哎，我现在很难讲，因为没有踏板，有踏板的时候我就会告诉你们我是在哪个地方把脚拿起来，变你的功料，哎，变人。好听就在这里了、嗯、拉手法来怎么办 F 啊 F 拉7好我弹的是 F7 满电因为没有教你们弹7、嗯、你刚刚讲出一个咪就对了好降咪哦法说拉筋对那咪要降所以我有弹出降咪了，拉嗦发，因为那时候有拉。拉咪发。哎，我是弹拉咪发，凑 F7。咪要降。咪降啊，这个降。对对，这是一个7。我看看那个 F 弹出来好不好听。可是我都会省略，我一会省略。好，个就可以拐过来了，降 B， 可是却在哆。降 B 是，降 B 是洗雷发，西是黑的，可是可以要转位哦。最近最靠近哆是什么？所以你会弹勒发，勒发降西嘛，勒发西哆，那西跟哆很近，你就弹勒发哆。我看我是不是弹勒发哆？还真的是勒发哆，这个同学可以出师了。变的时候呢，一样手要去凑，它会把那个整个立体感凑出来。我教到现在，我只教四课而已，有没有发现？我才教四课，绝招就四个，就用完。可是真正很厉害的 fusion， 他们绝招不止，会更多。我们只有把那个泥沙的那个。来 ，MI7， 你那边刚被攻掉了，吸。
咪嗦。很好。F F on D D by seven so， 哎，搁又奇怪啊。又来一个。又来一个奇怪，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哎，最你就先找最近的嘛。so 最近的。F。哆巴啦。因为很近嘛，所以哆巴嗦。你把我看我大声啊。哆啦嗦发嗦啦嗦发，我是弹哪哆嗦。因为哪哆发嘛。哪都说，刚好后面这一个错哪都发了，所以很顺，手就过去。好，又一个很奇怪的 ，G by seven 是降 B 养降 B 养 G， 可是我的右手却在哆，怎么办？直接告诉你答案，法西勒勒不弹，变法西哆，因为错后面的法西勒。最后 F 发哪都发，答案都出来了，我怎么按的？你得给他出来啊！叹气，一点都不想学。没有很想学，只是学不来。好累哦，我的操作感。自己都没有发现哦。电脑没有办法抓得那么正，像我现在写的很正哦，一二三四拍，可是电脑抓出来可能会那个浮感很多。可是老师他因为视谱在音乐系，他99分，很奇怪的谱他都有办法视谱出来，所以那个谱他就照着弹，哎，就跟我在弹一样，哎，我就可以去弹那个电子琴，所以老师在弹的谱其实就是我现在在弹的谱，你们有兴趣吗？我可以寄给你们。你说看那个谱啊？对啊。伴奏类型，有谁知道我用第几个？对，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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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没有这一个伴奏类型？练习是不是？练习类型。练习类型。哦，那个。我们看 F。嘣嘣嘣嘣嘣，这个啦。哦，噔噔。而且这个还比较难，这个练习类型。哦，这个。
有没有印象？我有叫你们用五去啄上次那个。在弹给他们听，你都没有听到。来来，我弹那个第一小节给你听哦。对呀、啊。你听哦。每个礼拜不是一直练，练习练习一，练习练习二，就是在练这些东西啊。哎、欸，你们要讲很难，你们讲很难，我更害怕。啊？因为我是硬把练起来，你有基础，你还说难的那种。啊，我没有学过这种的耶。这个外面没有人在教。真的啊。哎、欸。没有学过这个。有机会来了。而且来什么？礼拜天早上的弥撒。我早上七点结束，我就不要走了，是等九点，是。你看这就晚点起床就好了。就是七，没有，我七点要负责很多事情，我是七。哦，你是新司琴哦。我不司琴啊，我要负责选歌啊，然后听整个领唱啊什么的。那你就留下来，就我要留下来。你是七点的圣咏团就对了。我七点有一个人。哦，太厉害了。所以我要留下来再才能参加到你的。好，了解。一个月一次吗？几乎了，第二个礼拜。这个礼拜是因为那个老师不行，我们都会互相支援。九点谁弹？哦，九点，就是轮流弹了、啊。他们新兴团主要是、那個。哎、欸，以后我们七点有问题找你来。可以呀、啊，只要我有空。小博吗？只要我有，你说那个。嗯以前的英文名称，他知道我啊。